怎么回事啊？啊！怎么割这么一场闹口子啊？徐医生，破伤风打了吗？打过了，急得按时来医院换药。哦，来，先把衣服穿上，别着凉了。好嘞，你别动了，来，慢点啊，别受。 疼不疼啊？要不要吃点止疼药？不用。该吃就得吃，这时候就别逞强了，是吧，许医生？这个看患者的个人意愿。啊。你这鞋全湿了，我穿上这儿，我赶紧脱鞋给你拿一双。今天天气冷。不用。哎，等会儿。她是你女朋友。 跟你有关系吗？你有女朋友，拒绝我的时候说我有女朋友就够了，何必说一些无关紧要的话？我跟你之间的问题，说说我跟你就好，扯别人有用吗？ 我当初离开你，是我的问题。但你想过没有？那个时候我们才多大，我们连自己都养活不了，那样的情况下，我怎么可能背叛父母选择你？你说的对，我没逼你选择，可你连句解释都没有，踹我，跟踹条狗一样。你说说，站在我的角度。 凭什么和你好？我现在跟你说这些，也真够没意思的。你只看得见你自己，就算时间可以倒流，一切都不会改变。 是，如果再来一次，我依然只有那个选择。